大家好，我是脊椎保健达人郑宇龙。那这场直播呢的主题就是腰酸背痛的终极解决方案。这张河流，请大家稍微看一下，这个其实是我早期在百瑞医学我们的同事画的啊。那我一直印象很深刻，因为当初我们想做的事情是做健康促进的课程啊，所以20年前我们百瑞医学就一直在告诉我们说生活形态很重要，那医疗这件事情是一个我们会应该要两条路，疾病管理是靠医疗，健康促进我们要靠自己。同事画的这幅画指的是慢性病啊。我过去呢人生的前半段，我站在岸上想要让掉入慢性病之河的人们把它拉上岸，非常费力，非常辛苦，搞得我都胃溃疡，搞得我晚上都做噩梦，而且我就算去度假精神也没办法放松的那一种紧绷状态。但是我失败了，我就跟各位讲，真的失败了，我还是没有办法对于我长期给我看诊的患者真的帮助他脱离慢性病之河。他们越老只有越衰败，越老只有越糟糕，因为他的生活都在创造症状，他不知道如何创造健康，他没有概念。所以如果你也在这条河里，比如说高血压、糖尿病、慢性酸痛，麻烦你要自己游上岸。那请看我们下一张，下一张我们看的是发生了什么事，为什么你游不上岸。看到投影片的左边，就是说如果你把你的慢性症状，我讲不止腰酸背痛，我们讲现代文明病高血压好了，我们会很希望说我们能够解决症状，而且我们当下知道有这个症状，你会专注在症状上，我们很希望能够有明确的治疗计划，我们希望有医者来伸手进去解决我们的问题，而那问题虽然是我们制造的。高血压为例，如果你高血压只吃药叫做疾病取向，可是你想着我如何让血管的弹性变好，那我就思考我要怎么在生活中让我的功能变好，少盐少油少糖，或者去健走，然后呢努力恢复所有的功能，对不对？好，再来尽量做到所能做到最好的那些事情，再来积极的创造想要的健康，因为你想要创造它，然后因为不懂我们学习，所以我想站起来给大家讲下一个概念。如果是疾病取向，好，疾病取向你就觉得它就是个病，所以我什么都不懂，我依赖医生。如果是功能取向，你就知道我如何恢复我的功能。那我打个比方，很多人站久了腰会酸，好，那这个腰酸呢，如果去看医生，没有照 X 光片，他可能会告诉你叫做筋膜炎，好，或者是肌筋膜的问题。照了 X 光片难免有些退化老化长骨刺，就是说指 X 光片就是这个，那我们就觉得它是个病，所以我都不用管，我就交给医生就好。好，当然交给医生的过程当中，他会给你做很多的治疗，放松、拉腰、热敷、电疗都没有问题嘛。可是如果你是功能取向，你就知道我的功能可能不够好。那什么叫功能取向？打个比方，当我躺下来的时候，我抱着膝盖贴近胸口，我这只脚应该很自然的可以放下来，代表我的大腿到腰的这个屈髋的肌肉群是延展的，正常的功能的，而这个肌肉就是让我们走路跟抬腿用的。但是我们坐下来驼背，坐着翘脚，屈髋睡觉，这些时候呢，大腿到腰的肌肉是短缩的。然后呢，坐着叫做腰大肌屈髋肌肉的紧缩，弓箭步叫做拉伸。请问你在这条肌肉的功能上，日常是紧缩的多还是拉开的多？答案当然是紧缩的多嘛。好好，这条肌肉的紧缩就会让你大腿到腰的肌肉紧绷，睡觉的时候脚一伸直，附着点在大腿的内侧到腰椎，所以脚放下来，腰就会被往天花板的方向悬空拉高，腰不舒服，腰会不啊，你就会觉得想要怎么睡，你就会想要侧睡。为什么？因为侧睡你的髋就可以屈起来了，而你觉得这样相对会比较放松的姿势，其实就跟你平常坐着打电脑的姿势是同一个姿势。当我们腰到大腿的肌肉很短的时候，它就会，这是肚子，这是背后，它就会往前挤，腰就会酸嘛，对不对？好，这叫做肌肉的柔软度功能异常，导致结构的变化。好，那如果我们是把它当作病，这时候我们去推拿、整复、按摩，会有一些放松的方法，你会觉得我被治愈了。可是你是如果是功能取向，你就知道说我要尽可能恢复正常的功能，对吧？恢复功能之后，我们自然而然就没有那个
骨盆被往前拉扯，骨盆前倾，胃凸，然后压迫腰椎的情况就会消失。好，那所以这条肌肉一不紧绷了，我就会回正。好，这叫功能取向。那这个呢，如果他一直还是被治疗，这个肌肉还是会紧回来，他坐直就会驼下来，所以很多老人家就会驼着，他站起来就会屈着髋。他这时候眼睛要看前面怎么办呢？他会有一种代偿，就是他的膝盖会微微的弯曲。这还不够，下巴就往前，这叫做乌龟脖。你看到长辈这样走，为什么他会这样走？因为他没有办法拉开大腿到腰这个肌肉，因为他的伸屈髋的功能一直处于短缩，没有伸展的机会。而这个颈部的姿势呢，就会造成胸闷、胃的不舒服、肩膀痛，筋膜的张力到脑头面部就会产生张力性的头痛，有时候会引起头晕，好，有时候引起头痛。枕骨大神经、小神经这边的压力也会造成你头面部的不舒服，然后我们再一直去看医生。如果你是疾病取向，你会觉得它就是个病；如果是功能取向，就是你不懂，所以我学习，我学习的我又去改变。所以从觉察、区隔、选择到改变，那你就会变得更好。一个姿势异常的人，他其实会有更多的功能失常。为什么？比如他坐着翘脚这个动作就叫做姿势异常，他就会产生当下的症状，以及他的功能会不正常。这个姿势吃饭，这个姿势打电脑，这个姿势跟人家聊天，这叫做姿势异常，台湾话叫做煮水脉，就会产生功能失常，因为呛运动。好，什么功能呢？屈髋肌的功能异常，比如说站着的姿势就会异常，然后走路的功能就会失常。好，不管姿势异常或功能失常，都会导致症状。好，结果大家都把症状拿去做疾病管理，做医疗处置，没有问题，这是对的。所以有问题、有生不舒服、生病，就是要看医生。从来我都没有反对，这是 OK 的。可是我们民众忘了一件事情：我如何学习一个好的动作认知，以及动作控制、姿势认知，然后我要如何做训练，让我的功能变好。所以让功能恢复正常这件事情，我们叫做功能训练。所以其实啊，腰酸背痛的终极解决方案是你要走两条路。一条路就是疾病管理的路，一条路就是健康促进的路。可是当你健康促进做得越好，疾病管理就不用去了。OK， 所以台湾的健保很多的花费，健保自费、民俗疗法都一样，都是论件计酬，就是论你的症状在计酬嘛。可是啊，我们这没有人在注重健康的，因为你是有症状来找我的嘛，那我跟你讲那么多，你也不见得接受，我们就来处理症状吧。当大家的注意力都在症状上，那谁把注意力放在健康上？那所以我们课程的设计其实会比较多是一个精神，从你想解决的问题变成你想要创造的结果。与其把注意力放在问题上，不如你绕着问题打转，不如把注意力放在你想解决、你想创造的结果上。当你健康的症状就不见了。因此呢，我想分享一下我们课程的设计其实会针对筋膜科学来做很多的研究。待会呢，我会进一步再来讲解我们课程设计的几个精神。而那个精神就围绕一件事情，就是说你这个人从此以后你要变成是一个养成好习惯、充满觉察，而且有方法、有能力透过学习自己恢复健康的这个人。我们在过去啊，解剖学里面啊，解剖的医师在解剖大体老师的时候，都会把不要的那些膜啦跟脂肪混一起的都丢旁边，后来发现到这个筋膜藏着真正的秘密，而且才是让这个人之所以为人啊、之所以为人跟其他动物最大的差别，是筋膜一个最大的元素。所以筋膜呢，在非主流医学里面，尤其像德国筋膜大会、筋膜论坛这种相对主流医学不太承认的，他们都已经明确定义筋膜是一个感觉器官。明确定义，为什么是感觉器官？因为筋膜里面有2.5亿个感觉接受器，而这个筋膜在全身里面就是一个网络，它不是像皮肤只有一片，骨头200多根，但全身的筋膜却也是只有一张网子。因此我们讲足底筋膜指的是足底部位的筋膜，腰背筋膜是腰背部位的筋膜，而这个腰背或足底的筋膜跟全身的筋膜是连成一起的。所以中医穴道的远端取穴，那个全讯息的这种概念，其实都是跟筋膜一致的。
这本书叫筋膜运动学，是史塔克运动科学团队得到 Dr. Robert Slab 是德国筋膜大全大神的授权所写的书哈。那我们大部分在做课程设计的时候会遵循这本书的指导原则，就是 Dr. Robert Slab 的啊，史莱普先生的筋膜运动学。史莱普先生是世界筋膜大神级的人物哦。那另外一个大神级的人物就是 Tom Miles， 他讲的解剖列车。那这解剖列车当中也有讲到很多的肌筋膜线，这肌筋膜线跟中医的经络有高度吻合哦。那我们对于老师对于筋膜的研习跟学习是不遗余力，就是我花了很多的时间去学习。那我学习了之后，我发现它对应到中国人的气功八段锦啊，或者太极拳的张力站桩啊，松而不懈，虚灵顶劲，身体内在张力高度的吻合。也就是中国人的养生运动方式，它非源自于科学，却暗合于筋膜科学啊。那我本人呢，因为学武术、太极、通臂拳，学瑜伽、皮亚提斯。亚历山大技巧，我也学整脊、推拿、解剖学，我更喜欢筋膜理论跟筋膜研究。因此课程里面呢，我们不会从微观的角度，就是说运动的机动学的角度来教你怎么运动，我们会很身心学的角度教诉你怎么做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筋膜呢，我们这个图片里面就是它有几个洞，那就是把肉挖掉，所以它像一个隔间。那有浅筋膜、深筋膜，到内脏筋膜。骨骼有骨膜，肌腱有腱膜，关节里面有关节滑硬膜，肌肉有肌筋膜，所有的膜都是一个整体。那我们身体里面这张网络应该像是充了气的气球，有张力。可是如果我们站着是驼背的垮掉，它是没有张力。我们课程设计从自我的觉察、姿势的认知、动作的控制到运动，都是依循着筋膜学的最新研究。所以这一点我觉得是我课程当中很大的差别。你可以看到这张画面的左下角，有一个人趴着，他的大腿呢被机器被动的移动，因为他的腿部会向下跟抬起来，所以呢他的背部筋膜会被牵拉。那右边上面有两张超音波，上面是没有下背痛的，下面是有下背痛的。上面没有下背痛的那个筋膜滑动是很明确，下面有下背痛的是没什么滑动的。所以筋膜跟筋膜之间呢，因为它不容易滑动，就会产生很多的问题，我们叫做筋膜的致密化。反复的动作像切菜，不动的姿势打电脑，都会让筋膜纤维化，它会不健康增厚。有趣的是，人类在狩猎时代，在早期人类在地球之后，都是必须要一直劳动，追踪猎物、采集、耕作来交换生存。我们人类的原始设定的肌筋膜就是为了运动而生的，这样理解吗？就现在我们的社会，看电视是不动，打电脑八小时不动，所以根本不符合我们人类的原始设定。所以如何让它更好这件事情，如何让筋膜健康这件事情，就是课程里面我们讲的很重要的内容。我要延伸一下，有一个名词叫做张拉整体，叫 tensegrity。 那我们就是用这一种概念，就是张拉、张力跟拉力构成的身体的结构啊。那我们会用这个概念来设计课程以及在设计运动啊。这是一个张拉整体的模型，骨骼就像是这根木头，那我们的肌肉筋膜呢，像是这些网状的啊，就是像是这个弹性的结构。人体在走路的是端端端有弹性的，人体跑跳啊、跑酷啊有弹性的，那这就是模拟我们的骨盆两脚站立这样的概念。可是啊，我如果某一个人他的功能有问题，他趴着睡，然后翘脚，然后或者是三七步，他的大腿某一侧拉得很紧，本来我这个平衡的这个身整个结构是平衡的，可是啊，当我某个肌腱筋膜拉得很紧的时候，而且没有松开，你会发现呢，我整个结构是歪的，不管哪个角度看它都是歪的，而且不是一根歪，所有的骨骼都歪哦。我们都以为去整骨是把骨头整好，可是骨骼是静态的元件，肌肉筋膜才是这个弹性的，叫做弹力组织啊，弹性的组织，它才是主动的元件。所以你看到肩膀高低啊、旋转啊、骨盆偏移啊、骨盆歪斜，有人这两边动还不一样，就觉得自己很想去瞧。可是其实真的要改变的是你身上的这件筋膜衣。好，你有一件你看不到，但事实上真实存在的隐形筋膜衣，
这些筋膜衣呢，会依据你这个使用者使用身体的习惯。Tom Miles 杰弗利社的作者啊 ，Tom Miles 有讲到，你的动作就像是你喂给身体的食物，那你要喂给身体吃什么？你的举手就是耸肩，你举手都耸肩了，那你每次在抬东西都耸肩，你喂给你的身体的肌筋膜是这个东西，它就长成那个样子。你打电脑都是驼背，所以当你要做正的时候，这个短而紧缩不平衡的筋膜衣就把你拉下来。那这个你拉下来这件事情，你会发生的症状可能在膏肓的疼痛、肩膀的僵硬、颈椎的问题，因为颈椎病、胆骨刺。可是你一直不想改变这件筋膜衣，你就会有反复纠缠的问题。就是我说的，我们要有筋膜的角度来宏观的看待整个身体，因为我们很在乎这件事情，所以课程设计里面就不会一直说你这个动作要放松哪个点。所以我其实蛮厌恶哈，很多电视节目找我都会告诉我，郑老师，我们就是你三招给我治好坐骨神经痛的动作。我说没有这样，这姿势扭曲。可是我还是必须有时候妥协一下，沟通一下。就民众都很喜欢一招治好颈椎病，两招治好什么？不是，你的身体是一个整体，是这样的概念。所以我们很多的症状的痛点根本不会是重点。再来，张拉整体的概念是我们如何在站立、走路、上楼梯、下楼梯有一个很好的延伸跟张力感。那很多人站起来就会夹膝盖，难怪膝盖会痛啊。上楼梯的方法不对，搬东西的方法不对，每天洗脸的姿势就压迫椎间盘。所以最主要叫动作控制需要改变。OK 好，那我今天讲的是很真实的，我们每天你浑然不觉在创造症状的可能都是这样。接着我要分享四大力学问题，我很感恩也很喜悦，我能够走在天命当中执行我的使命，所以我们都一起创造自己的健康，我们都可以看到脊椎健康的蓝天。